小小花椒作用大，生活妙用真不少。在临床上，有时候用花椒啊，配点苦参，用这2个药呢，放到水里煮，煮完了用它泡脚，这个治疗脚气呢有一定的效果。我们家呀，把这个米呀，买大米回来都放在一个大桶子里面，放那个花椒，就没有米虫了。对对。您知道花椒可以增加食欲、扩张血管吗？这个花椒呢，可以增加唾液的分泌。那么唾液分泌多了以后呢，这个食欲好了。另外呢，这个花椒可以有扩张血管的作用，扩张血管就可以有降低血压的作用。椒木是中药，食用要注意。它是一个苦寒的，是一个寒性的食物。平常做饭的时候呢，还是尽量的把这个椒木要弄出来。今天老刘给您带来美味可口的花椒鸡丁。本期节目将会告诉您花椒的功效与作用。欢迎各位收看由鲁花花生油独家冠名播出的饮食养生会。在平时生活当中，我们一定要做饭，从饮食方面来达到养生的作用。做饭的时候一定要放很多的佐料，放很多的调料，像什么花椒啊、辣椒啊、茴香啊、八角啊，到底这些东西在烹饪方面是什么样的滋味，而在养生方面又有什么样的讲究呢？今天我们要请2位专家，中国中医科学院西苑医院高干科副主任医师张晋，以及中国中医科学院西苑医院高干科主任医师童文新。有请2位。张晋，中国中医科学院西苑医院副主任医师；童文新，中国中医科学院西苑医院主任医师。今天我们要请2位专家来给我们讲讲这个调料啊。今天要讲的是花椒。这花椒呢，家家都有，谁都家家都有。而且花椒好像是我们中国比较土生土长的东西。对，它跟辣椒不一样，辣椒是外来品。中国原来不产辣椒啊，据查都是从墨西哥这边慢慢传过来的。这样，也就是说，什么时候你们四川人吃一辈子辣椒？对呀，我们觉得好像我爷爷的不吃辣椒，是吧？2位？好像是四川还是以川椒、花椒为主。花椒对，像我们那说到花椒，我有一个问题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花椒和胡椒是一回事吗？这个花椒跟胡椒是2回事儿。对，虽然都是椒，但是这个胡椒是胡椒科的，花椒是芸香科的，2个科属都不一样。芸香长得也不一样吗？对，也不一样。张老师，长得，但是您尝一下，花椒跟胡椒是辣，花椒是麻，一个叫胡椒粉，一个叫花椒粉，它就另外2种。我以为是不同的叫法呢。胡椒呢，大概是汉朝左右进入中原一带。以前也没有，它又带个胡字嘛，从西域那边过来的。对。胡椒又被分为黑胡椒和白胡椒。对。很多时候我们如果说辣，说这个汤是辣的，比如酸辣汤，酸辣汤里面是没有辣椒的。对，放的是白胡椒粉啊。今天我们讲花椒，先讲它的性味和功能。这个花椒啊，是刚才咱们说了半天，这厨房里家家必备吧？对，可以说是家家必备。它其实主要是功效就是除肉的这个腥气，好像各种肉的腥气都可以除。咱们什么做饺子馅儿，是不是一般都要用花椒煮了水来拌那个肉馅儿？对，这个是去这个，就让这个这个花椒呢，它就报道吧，它可以增加唾液的分泌。那么唾液分泌多了以后呢，这个食欲就好了。它可以增加食欲，另外呢，这个花椒可以有扩张血管的作用，扩张血管就可以有降低血压的作用。你说为什么吃花椒会分泌唾液？麻了舌头。你看四川那麻辣火锅把我们嘴麻的。你想啊，你不信你试，你闭上嘴，唾液分泌的少，你要这么老张张，一会儿就流口水。对了，他把你嘴给你麻。舌头都麻着都对，你看吃完花椒就这样，一会儿就流口水。对。像四川的花椒应该是青花椒多吧？偏麻一些。不。我记得我们四川的花椒是长红色的那种。那就是不是青花椒，就是已经备好了的。其实，在四川过去吃花椒都是吃那个备好的。后来才开始有青花椒，才开始吃，都原来是不吃的。来，老师，
师，我还有一个问题想请教一下，因为我是四川人嘛，然后我跟刘老师一样，我们平时也特别喜欢吃花椒，但是在我们四川就有一种民间的说法，我不知道正不正确，就是说好像吃花椒是除湿气的。这个是不是有这个科学考证？它确实有这么一个功能，我看它上面没写。这个花椒它有一个性味辛温的，辛温呢，的东西中医认为呢，这个就是辛散，辛散一般就可以除一些湿气，而且它还是温的，叫湿气非温不化。这样它有那说到这儿呢，我有一个问题。题，又想问这个专家了。我们经常听说这个体内有湿气，那这个什么叫有湿气？我们自己怎么知道自己是不是有湿气？我们都不知道吧？但是有人就跟你说来拔个火棍儿，梆一拔，紫的有湿气。但是我想这个拔火罐，任何人都能拔出那个一个大紫泡。对。还有我想你比如说这个湿气从我们体内反应来说，我们不知道怎么辨别。你像上火了，我们会觉得口干舌燥，或者是眼睛发红啊，或者鼻子这地方湿气，比如说湿疹。那是湿气吗？肯定是湿气啊，湿疹子。可是有些时候不会严重到起疹子，我们又怎么辨别啊？湿气其实你看看自己的舌苔，伸出舌头来看一看，舌苔得照镜子看啊，这样看不见啊。舌苔如果白白腻腻的，就是有湿气。大家自己能看得见，而且比较方便的一般要是说真正说到底湿气重不重啊，有多重啊，你还是到医院里来，让医生来给你判断比较好，别就拔一个火罐说就有湿气了。对。花椒平常用作调味，去除各种肉类的腥气和人体内的湿气，促进唾液分泌，增加食欲，使血管扩张，从而起到降低血压的作用。椒木说这是一个药哈，这个椒木这是什么东西？椒眼睛。对，说的很有道理，实际上说的很有道理。这样我们看这个上面摆了一些那个花椒，还有椒木哈。您看这个，刚才是我挑出来的。您看这个，对，你看这么着看，像不像是是一个眼睛？它就是花椒里面那个黑的籽儿，对，这是开的比较好的，然后椒木自己就掉出来了。如果要熟的不好的，是包得很紧，然后里面就可以，对，可以看到一个黑色的。但是我们做饭的时候好像很少用椒木啊，对，我们买回来的花椒都已经是这样的了，因为那就长熟了，开了，它就掉出来了。是青花椒就一定带椒木的，因为它是圆的，滚圆没有开口。刚才我们看到花椒啊是辛温行散的，而这椒木呢里面这个籽儿呢，这个籽跟这个正好是相反的功效，它是一个苦寒的，是一个寒性的食物。对，刚才那个是热性的，所以我们在那个平常做饭的时候呢，还是尽量的把这个椒木要弄出来。椒木要弄出来，对身体不好。对，有一部分人，比如说我不能吃生冷的东西，不能吃水果，然后不能吃那些凉菜，吃完就会不舒服。那青椒呢？青花椒不是带着那个椒木吗？青花椒那就有适合的人群呢。如果要是说吃了含有椒木的这个胃会不舒服，那我觉得就可以不适合了，那老师，就可以去除掉。椒木特别的寒哈，那我觉得像针对一些比较热气比较重的人，那我们就比如说上火，那我可不可以吃这个来下火呢？椒木呢，它实际上就在生活当中其实很少用，但是我们在临床上呢会常用到。临床我在开处方的时候会常用这个椒木。这是药，这是一味药，对，椒木是一味药，是一个苦寒利水，然后可以气的，可以用于治疗那个水肿啊、胀满啊、咳嗽啊、痰喘啊这种。您的意思就是说，它不可能是单独使用。对。这就比如说要给你开副药，这中药里面有这个有椒木。对，就咱们不能瞎吃，得在医生指导下才能使用。对。那我咳嗽来一把椒木，这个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椒木它很实的，就是很硬的。对，我们要泡水很难那个。那我有一个问题想请教一下了，平常我们就是家家都离不开花椒，是吧？那我们在这个菜市场啊，或者是在超市里买的这个花椒，那有没有这个椒木在里边呢？我们可以看这个椒木，那个很明显能看到，就是里面有一个没有开口，不是很大，然后里面含有一个黑黑的东西，那个就是椒木没有出来，椒木还在里面。但是大部分都出来了。都出来了。那我们平常觉得，你买花椒的话，品质比较好的熟花椒，几乎都是不带椒木。对，我也是。那个花椒的粉呢，磨成粉就更不可能有椒木，因为它不好磨嘛。而因为像我们家里面备花椒，你把这个花椒它都是开口的，你搁到那个锅里面，炒锅干干的，也不要放油，
就把花椒呢放进去炒，千万别炒糊了，小火。炒到它很脆了以后，把它起来倒在案板上，拿刀背，当，或者拿那个擀面杖，咵一擀，就成了花椒粉了。下面给大家讲一味药，这叫一个方子，己椒粒黄丸。对，这粒当怎么讲啊？这个己椒粒黄丸呢，是一个古代一个常用利水的一个处方，这是由4味药呢组成的。这个己指的是汉方己，椒指的就是椒木，栗呢是葶苈子，是其中的一味药，黄是大黄。其实现在我们医院也没有一个成药，这是只是在处方当中呢，如果这个人有水肿比较厉害，然后同时又有便秘啊，小便又尿不出来，就是排尿费那困难的情况下，我可能在这处方当中会加上这4味药。所以说为什么说这种方子呢是不适宜长期使用的，然后也不适宜自己家就买这4味药然后来用，买不到药店里现成的东西，买不到。对，这个不是中成药，不是中成药，哎，这是自己配的。对。那老师听你们这么一说，就是它这个是因为它不能常用，那是不是就是说，如果我们的症状不是太严重的时候，不适合用这个方子？对，说得很对，是症状不是很严重，这个药呢，通常来讲是在医生指导下用的。2位老师，那像有些老年人，他的比如说便秘的情况比较多一点啊，那么可不可以就定期的服用这个来实现？不建议这样，不能哈，不建议这样。尤其是老年人，我们那小孩都不建议，不建议。对，因为大黄是一个那个力量非常强的一个泻下药。像一般我们就临床要给老年人用这个方子，我们通常还会加上一些党参啊、黄芪啊、白术这种补气又能健体的这些药物。这个大概在我们这儿吧，也就姜超你晓。椒木，花椒的种子，性味苦寒，有利水消肿、降气平喘的作用。适用于水肿胀满、痰饮、咳喘等功效。因为椒木性味苦寒，所以体内虚寒的人最好少吃。这就是咱们生活在家里边可以用的了，和我们息息相关的花椒的妙用，第一，治疗脚气。这就是你在家里边像那个姜超，下回你吃完火锅啊，那汤啊就别倒了，带回来。把脚这放这边给炸了，真的，脚气没了。放凉以后脚气也。这个它治疗脚气啊，这个花椒刚才刘老师刚才看那个题板，它是辛温的，啊，它有杀虫止痒的功效，对吧？这个治疗脚气呢，我们一般在临床，花椒啊配点苦参。苦参也是一去多了，就我们去买的能买到，它是清热利湿的一味中药。用这2个药呢放到水里煮完了用它泡脚，这个治疗脚气呢有一定的效果。为什么呢？是因为这个现代药理啊有一个研究，就是说这个咱们说花椒呢它成分有挥发油，花椒的挥发对11种皮肤的这个癣菌，还有4种皮肤真菌，它都有抑制和杀灭的作用。那么这个脚气是皮肤的一个真菌感染，知道吧？不是脚气病啊，脚气病是那个缺乏维生素 B 导致的一个全身的疾病，不是脚气病。这2者有什么区别？不一样的。脚气就是纯粹的一个皮肤感染，足癣。大部分人是不是对？大部分咱们说的都是脚气，就像刚才一位老师讲的那个，真菌感染，就是脚破了、流水，然后痒。对。老是治愈不了，您抹点药膏好了，过什么时候它又开始了？那老师，那如果是要治疗脚气的话，这个得使用多长时间才能够达到一个比较好的这个吧，它是一种其实。作为这个花椒，它还是一个就是保健性的。真正你到了脚气，比如说流水了、破溃了、烂了，就是都感染了，还是不要泡，还是要该到医院去治疗，该用药啊，用抗真菌的药来治疗，还是要这样。但是平时如果你有脚气病，然后经常老痒啊，但是还没有破溃，可以经常用它来泡泡，就还不是太严重的对，经常用它来泡脚呢，对这个脚气它有一个就是治疗的作用。刚才您说到是要把它煮水，那这个煮多长时间？煮个10分钟1刻钟就可以了。那还有的人是现在用那种电热的那个泡脚器，就是泡脚足疗盆。不是直接把这个药把这个花椒放到这个足疗盆里。那你还是要煮开了，煮开了以后放到里头去。温度不开，它的那个不可能是开了，你脚是进不去的啊。要煮开了。杀虫消炎，这个虫一直说杀虫，就是杀什么虫？这个我知道。这个我们家呀，把那个米啊，买了大米回来，都放在一个大桶子里面，放一点那个花椒，就没有米虫了。对。这个我知道。这是连着的消炎，消炎更好了。
我以前牙疼的时候，就是花椒来不及去医院了，就拿2个花椒搁在里面喊，哎，一会儿就好了。那是麻了吧？反正它这个你不知道能起到一定的，我就这个作用吧，缓解作用，临时起作用还是管用的，是吧？哈，对，是的。它的原理是不是就是因为寒的，然后它麻木了？它是真的消炎了呢，还是把你的牙神经给麻了？因为现在研究呢，这个确实是有一定的这个杀菌的作用，所以我们就说像刚才说的是放在什么大米里头去杀米虫哈，还有一部分比如说那个我们羊毛的呢子衣服啊，有可能也会长虫子，像这种的也可以放一些花椒，只要你喜欢那花椒的味道。哦，那个放衣服上好像还是别放了。走哪知道的是从家出来的，不知道刚从菜市场买菜回来呢。废油防疫。这个我记得小的时候看着大人们一炸东西，那个锅咕嘟咕嘟咕嘟的冒泡，我就很害怕。然后我就看着大人们扔几个花椒进去，然后这个油就不是那么咕嘟咕嘟的，那么往上就能够防止它这个溢，防止那个油啊当。对，得炸东西的时候去腥都讲过。去腥，刚才咱们说了，它那个肉啊，各种肉的腥气它都可以去。在生活中，花椒的妙用有很多。用花椒和苦参煮水泡脚可以治疗脚气。花椒对细菌的敏感度较高，所以也可以杀菌消炎。当油烧到沸点时，放进几粒花椒，废油便会消下去，所以花椒也有废油防疫的功效。家里炖肉的时候也可以加一点花椒，这样牛羊肉的腥味就会去掉了。网友问呢，都说胡椒是容易让人上火的调味料，是不是喜欢上火的人平时得少吃胡椒？这个跟张老师一样，你们讲花椒吧，他问又把胡椒胡椒出来了，也是一个花椒胡椒分不清的。对，胡椒也是辛热的东西，就是性味，作为中药来说，它性味来说也是辛，所以它有温中止痛的作用，确实是，这位朋友说的上火的人啊，刚才说。比如口气比较大呀，容易便秘呀，容易爱长口腔溃疡，这种容易上火的人还是应该少吃一些的。再一个呢，就是它这个胡椒，它不是有温中止痛的作用嘛，所以它对这个，就是胃里面，吃了比较凉的东西啊，贪凉饮冷以后出现的这个胃痛，它有一定的治疗的作用。好，我们四川人对花椒是情有独钟，专门有一样菜。叫做花椒鸡丁。这儿我给大家做一道花椒鸡丁。今天我们选用的肉呢是鸡腿肉，为骨头，但是传统的花椒鸡丁是带骨头的。今天我们是为了方便大家吃，就没有骨头，有鸡腿丁切出来切碎块，干花椒，这是新鲜的花椒叶儿。姜葱蒜，对，然后料酒、淀粉、糖、盐、水淀粉，还有鸡蛋。而且我觉得这个其实花椒叶好像不太好买啊，我平时在生活当中花椒叶啊，菜市场没有，很少有卖的。四川人吃辣有时候还真的不如湖南、湖北。贵州也不如。江西吃辣也很厉害。好，我们把鸡肉丁放进来，我这儿打好了鸡蛋清，来点料酒。然后呢，要放一点酱油，因为花椒鸡丁做出来呢，希望它的颜色比较深。生抽还是老抽啊？生抽，来点酱油。颜色深，我不能用老抽吗？不，那个太深了。放一点干淀粉。干淀粉，这样它更嫩一些。好，我们开火。让锅热一下，然后往锅里面倒入卤花花生油。既然是花椒鸡丁，所以我们呢就要用比较多的花椒。你看我这个用一半至少。油温不要太高的时候就把它放进来，因为油温一太高了，一炒花椒就糊了。好，姜葱蒜。边炒完了这个花，不把它捞出来，不捞出来，这花椒一直就在里头了。好，然后把鸡丁放进来。那它如果加上花生米，是不是就成宫保鸡丁了？不，宫保鸡丁也要有醋，放点盐，一点点盐啊，因为已经有了酱油。哎呀，这道菜很家常，我们学会了以后马上就能做了。来一点点糖。
好，花椒叶儿，出锅的时候把花椒叶放上，把花椒叶儿给它炒开一点，关火。花椒鸡丁，食材：鸡腿丁、干花椒、花椒叶、鸡蛋。调味料：蒜、姜、葱、料酒、淀粉、糖、盐、酱油。做法：一、将鸡肉丁用蛋清、料酒、酱油、淀粉拌匀腌制。二、锅中倒入油，油温较低的时候放入花椒、姜、葱、蒜。三、炒香之后放入鸡丁一起翻炒。翻炒片刻之后，放入少许盐、糖，最后放入花椒叶即可。老刘贴士：一、选择没有骨头的鸡肉做花椒鸡丁，食用起来比较方便，但传统的花椒鸡丁应该选用带骨头的鸡腿肉来做。您在家里做的时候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进行选择。二、花椒叶要在快出锅时再放，炒开炒散即可，不宜翻炒太长时间。所以花椒是一个好东西，但是呢，如果你不太能够吃麻的，一次放少点，循序渐进，慢慢的养成了吃麻的习惯，你才可以把花椒的量放多一些。好，感谢我们2位专家，感谢鲁花花生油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养生笔记：花椒多作为调味料，它也有去除湿气、促进唾液分泌、增加食欲、降血压的作用。在生活中，花椒也有很多妙用，例如用花椒和苦参煮水泡脚，可以治疗脚气；在油肺的时候放几颗花椒，就能让油锅安静下来；炖肉的时候加一点花椒，可以去掉肉里面的腥味儿。花椒的种子椒木性味苦寒，是一味中药。椒木有利水消肿、降气平喘的作用，但因其性味苦寒，所以体内虚寒的人最好少吃。如果本期内容对您有所帮助，您可以登录我们的官方博，下载我们为您整理的养生笔记。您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官方微博，直接和我们的专家进行互动，加入我们的饮食养生会。